我和树妹都绑定了宫斗积分商铺，她兑换了绝世的美貌、动人的歌喉、出众的武艺，而我兑换了武将的忠心、贤士的投靠、商会的归附。后来，妹妹成了恩宠无双的贵妃，来我宫里耀武扬威。姐姐的宫里真是凄凉，皇上只怕已经忘了姐姐这个人了。我笑容淡然，皇上越想不起我，越是好事呢。这样我取皇帝而代之的心，才不会早早暴露。我和妹妹进宫的前夜，一位小道士晃晃悠悠地从府门口经过，想要讨一口粥喝。我娘心善，请他入府用饭。那小道士吃饱喝足后，听闻府内有两位小姐要入宫为妃，便笑道：“夫人赐我温饱，我无以为报，便将这系统绑定在两位小姐身上。只不过如何使用，全靠两位小姐自己的造化了。我并不知道何为系统，但想来那应当是一种鬼神之力。从那之后，我和妹妹就能够获得鬼神的帮助。比如此刻，我和妹妹就在这系统商城之内，面前是一排排的木签，木签上面标着可供兑换的商品，下面则标着需要使用的金珠。系统的声音在我们耳边响起，像个热情洋溢的店小二。恭喜二位小主在之前的电选中表现不俗，绮罗小主获得8000金珠，碧桃小主获得5000金珠，金珠可用于兑换的奖品都已写在木签上，各位小主可自行选择系统。话音未落，我的树妹碧桃已经冲向了一个木签，我要这个月影舞。她紧张兮兮地将木签抢到手里，快，5000金珠不给你，这个归我。系统的声音不紧不慢，碧桃小主，本商铺的规矩是价高者得，可不是先来后到，如若绮罗小主的出价更高，这月影舞就得归她。碧桃的脸色白了白，她凑到我面前，拽着我的袖子嘤嘤撒娇，长姐，入宫前父亲不是叮嘱过你吗？我年纪小，你应当多让着我。我看着她可怜兮兮的神色，心里很清楚为何她如此急迫。月影舞是柔毅皇后所创，柔毅皇后是皇上的发妻，二人伉俪情深，柔毅皇后却早早过世，成为皇上心头永远的追忆。而这支月影舞在柔毅皇后去世后也不复流传，皇上几次三番的想要再看，后宫之中却无人会跳。明日就是宫宴，显然谁会这支月影舞，谁便可风头无两。我将碧桃的手从袖子上拿开，她以为我要拒绝，一时间神色绷紧了。陆绮罗，你……我淡淡一笑，碧桃，我做姐姐自然是要让着你的。碧桃大喜，立刻将木签紧紧握在手中。我在其余几个木签中看了看，碧桃的目光始终追着我，其余几个木签中也有不错的选择，她怕我挑了那些在明日和她抢风头。我最终却挑了一个不太起眼的木签，与贤士坐而论道，价格并不贵，只要500金珠，就是他了。碧桃看着我买下这个木签，立刻扑哧一声笑出来，姐姐是想在明日宫宴上背书给皇上听吗？皇上喜欢的可不是老夫子。她一边笑我，一边露出极其得意的神色。当初入宫，我们作为陆家双叔，很快引起所有人的注意，而我容貌才华有在她之上，风头更盛。碧桃对此自然是不甘心的，好在如今我这样不开窍，他终于放下心来，后面的宫斗中想必不足为惧。可他不明白，我想要的从来不是宫斗。果然兑换那根木签后，天命便为碧桃准备了好运，他宫里新分配来的宫人竟然曾经侍奉过柔毅皇后，并记得月影舞的动作。凭借老宫人的帮助，碧桃很快学会了月影舞。宫宴上大家饮酒吃蟹，到了尾声，小太监凑到皇上身边，低声问他今晚去哪位嫔妃的宫中，眼看着皇上就要说出我的名字，碧桃突然跃众而出，他脱下外袍，露出一身轻纱长裙，臣妾新学了一支舞，有心跳给皇上看。月色下，碧桃翩然起舞，裙子布料薄透，露出大片如雪的肌肤，皇上一时间看得痴了，其他的嫔妃都在悄悄撇嘴，有脾气火爆的后妃悄声骂道，好好一个清冷仙气的月影舞，叫他跳得如此风浪狐媚。他旁边的妃子看我一眼，赶紧捂他的嘴，皇上喜欢有什么办法，皇上果然喜欢。一曲终了，碧桃突然摔坐在地，皇上赶紧起身，这是怎么了？碧桃抬起眼眸，楚楚可怜地滑落一滴泪，臣妾想将此舞跳给皇上看，日月苦练不慎伤了脚踝，刚刚是忍着剧痛跳完的，臣妾自知不可与柔毅皇后的风采相比，但能萧瑟一二，让皇上展露欢颜，臣妾便是粉身碎骨也心甘情愿。皇上听了感动，他走上前去将碧桃打横抱起，难为你有这片心，
这身子骨可不是轻简了。碧桃笑着捶了捶皇帝的胸口，皇上惯会取笑臣妾，皇上若是喜欢风雨的，臣妾再吃回来便是。二人打情骂俏着离去，碧桃窝在皇上怀里，还不忘悄悄给我一个嘲讽的眼神。我知道那眼神所代表的含义，他是在说，他能赢我一次，就还能赢我许多次。不怪碧桃这样得意，从小他便样样不如我，琴艺他嫌枯燥，舞技他嫌疲累，女工他嫌费眼睛，于是无论美貌还是才学，都被我压了一头。如果不是他的生母王姨娘最被父亲宠爱，这入宫的机会恐怕并不能轮到他。如今他终于能够斗赢我了。果然，接下来的日子，皇上日日宿在碧桃宫中，再没有来过我宫里。一个月后，碧桃被破格封为贵嫔。那一日，他笑着来我宫里，看我低眉联手的叫他娘娘，随后露出了得意的笑。我和长姐同日入宫，如今我已是贵嫔，姐姐却仍然只是个贵人。不过这怪谁呢？宫中素来是成王败寇，姐姐自己不争气，也别怪我狠心。他叫身边的太监和侍女收走了我梳妆台上的宝珠和罗带，反正皇上也不来姐姐这，这些漂亮东西放在姐姐这里也是暴殄天物，不如给我。碧桃走后，我的侍女佩儿气得眼眶通红。当初殿选，皇上对咱们小主一见惊艳，都没正眼看他一眼，全靠咱们小主举荐才有了他的第一次侍寝。早知今天，当初就不该帮他。我笑眯眯地塞了玫瑰花膏到佩儿嘴里，拍拍他鼓鼓囊囊的腮帮子。我当初举荐他，并不是为了让他感念我。佩儿眨巴眨巴眼睛，当日殿选，我作为京城第一美人，在新人中风头无两，无论是皇帝的恩宠，还是其他后妃的关注，一时间全都集中在了我身上。我要的就是碧桃替我分走这些东西。佩儿，我问你，宫斗一路赢下去的尽头是什么？自然是成为皇后啊。佩儿小声嘟囔，哦不，在本朝的话大概是成为贵妃。毕竟皇上在柔仪皇后过世后就放话说不再立后。是了，即使一路赢下去，最终的结果不过是成为皇后。即便是幸运如柔仪皇后，也并不幸福。皇上爱她却不能支宠她，她在后宫一波又一波的争斗中心力交瘁，生下的皇长子不出三月就被其他后妃下药害死，她本人也在这之后一病不起，郁郁而终。宫斗之中，从无真正的赢家。我与佩儿说着话时，身旁负责洒扫的小太监一直默默无言。良久，他走到我面前，用极低的声音道，小主雄韬伟略，心思恐怕并不局限于宫中，如果小主愿意，奴才或许能助力一二。我看着这小太监，他一身粗布衣服，却眉目疏朗，隐隐有不凡之气。我平退其他人，问他，你的名字？他躬身道，奴才叫做小夫子，但如果小主问的是入宫之前的名字，不才本名傅守谦。我眸光一震，傅家曾是显赫之族，傅大人官至宰相，其独子傅守谦七岁时便有神童之名，在京城之中无人不晓。然而皇帝年老后，朝中污流横生，结党营私日益严重，傅大人被卷入其中，或最后发配远疆，死在路上，其妻儿的下落亦不得而知。没成想，曾经精彩艳绝的傅家小公子，如今竟成了宫中最卑贱的洒扫太监。我心中一动，想起了那一日我在商铺中兑换的木签与闲事坐而论道，我突然意识到，也许傅守谦就是这个闲事。于是我垂眸望向傅守谦，故意疾言厉色道，我不过一介后宫嫔妃，有何雄韬伟略可言？你这样胡说八道，当心我叫人掌你的嘴。傅守谦并没有害怕，他拿起洒扫所用的抹布，蘸着水在地上画出了一幅星图。小主，奴才幼时曾经学过观星，如今紫微暗淡，天子示威，但有颗星自北方而来，秦王烁烁，奴才以为此星名为……他抬起眼睛看我，一字一顿道，帝女。殿内寂静无声，这是杀头的死罪。傅守谦说出这句话，我要么立刻把他杖毙，要么有朝一日我们被发现，我也要被诛九族。我的指尖在颤抖，不是因为紧张，而是因为兴奋。我等了太久，等的便是这一刻。如你所言，这颗帝女星不过是自北方而来的小星，怎可能取代紫薇？我淡淡道。傅守谦一笑，他再度拿起抹布，这一次画出的是当今天下的局势。得干豫二州之武将，以鱼米之乡为粮仓，大军压境之日里应外合，是日紫薇将被帝女所取代。他画完后又颓然的摇头，但奴才也知道这一切太难太难。我垂眸望向那张地图，它随着水渍渐渐蒸发，却在我心中越印越深。我挑起傅守谦的下巴，
人说粗布金钗难掩国色，傅守谦平日里总是低着头不出声，但他抬起头时仍是这样一张卓氏家公子的如玉面庞。闲时总是如此，他们隐于山林或隐于闹市，每日过着普通的生活，心中藏着不灭的星火，只有遇到明主，这星火才可燎原。我淡淡道，从今往后，人前你仍是小夫子，但在单独面对我时，不必再自称奴才。父亲，这是掉脑袋的大事，但人活一世，本宫同你赌这一把。你刚说的是，本宫记住了，北域的武将，江南的商会，京城的御林军，这些或许都很难，但并不是绝对没有办法。傅守谦的眸中闪出泪光，或许这一刻他已等得太久，带着亡命徒的兴奋眼神，他长久躬身，愿为小主效犬马之劳。耳边传来系统的声音，碧桂平价道，要在小店买些什么？我眉心一震，挥退傅守谦，本宫休息片刻。待傅守谦离开后，我再踏上河眼，跟着进入了系统商铺。一进去，我便看到了碧桃满面春风的笑容，他回眸望向我，挑衅道，哟，姐姐来了，可惜姐姐这次金珠不如我多，怕是买不到什么好东西了呢。系统似乎也奉碧桃为大顾客，热情的笑道，是了，碧桂平封了桂平后，得了三万金珠，如今这店里的宝贝还不是任您挑选。碧桃笑了，她用新鲜玉指依次捏起琴曲、歌艺和冰溪，毫无疑问，这些都是皇上最喜欢的技能，他一样也没给我留下，就是想堵死我复宠的路。当然，大部分的金珠他留给了一个最重要的木牌有孕，等我诞下皇嗣，坐稳了位置，姐姐便是家族的弃子。碧桃笑眯眯地用涂满扣丹的指甲挑起我的下巴，他随即皱起眉，啊，不行，虽然那些记忆都被我选走了，可姐姐毕竟还有这张如花似玉的脸在，皇上若是哪天看到了，突然想宠幸一下也说不定。所以，碧桃突然用力，纯金的护甲猝不及防地划开了我的脸，一道长长的血口子出现在我的脸上，鲜红的血滴了下来。碧桃笑着擦掉护甲上的血，如此，本宫才安心。系统的声音在旁响起，绮罗小主，小店有修复疤痕一流的金疮药，售价只要2000的金珠哦。碧桃眉头一竖，狠狠道，你到底是帮着哪边的？系统陪笑，小店迎八方来客，当然是将诚意送给每一位顾客。碧桃气结，他甩一甩护甲，冷笑，算了，就算不能让你彻底毁容，浪费你的2000个金珠倒也算值得。我捂着伤口，血似乎总也捂不住，我索性松开了手，很疼，我心里却觉得痛快。我的蠢妹妹，系统名为宫斗，但真正使用它的方式并不是宫斗。任由脸上的血流下，我抽出一枚木签，我要宫中珍品干将莫邪剑。碧桃一愣，随即在旁边捂着嘴笑，哟，姐姐这是要舞剑了，太好了，快舞吧，皇上没准看到姐姐英姿飒爽，重新宠爱姐姐了呢。我冷眼瞧着他，他以为我挑这把剑是在其他技艺都被他挑完后的无奈之举，他也乐意我舞剑，因为皇上年老后喜欢柔媚的女子，最恨打打杀杀，我此举无疑是马屁拍到马腿上，但我不在乎。碧桃并不知道干将莫邪剑的来历，他曾是塞北主将徐迟飞的令箭，所指之处士兵无不死战，后来徐迟飞死于战场，马革裹尸，但只要是塞北军中的老兵，对这把剑都仍有感情，此剑已被当成摆设，束于宫中的高阁12年，下个月北疆现任统领来京述职，这把剑会是我送他的见面礼。我的脸果然落了吧。请安的时候，皇上问我怎么回事，我平静道，臣妾睡梦时忘了摘护甲，不慎划伤了自己，随行的小宫女沉不住气，分明是婢。我一个眼风喝止了他，随即低声道，就是臣妾自己弄的。碧桃坐在皇上身侧，闲闲地拨着指甲，他换了复兴护甲，光芒犹胜从前，启贵人也太不小心了。他挑起嘴角，笑得恶毒，如此愚钝，连自己都能划伤，又怎能伺候得好皇上，不如先把他的牌子撤了。身边的小宫女气得身子都抖了，我却只是平静地低首。碧桂平教训的是，一切全凭碧桂平吩咐。回宫后，小宫女眼圈儿发红地问我，小主，你为何不告诉皇上，一直是碧桂平在欺负咱们宫里？我摇头笑笑，没用的，碧桃以为我不敢禀告皇上是怕了他，但其实并非如此，我不说不过是明白一个道理，后妃之间的斗争皇上并不真的在意，想想便知，他身为皇子在宫中长大，看惯了女人们的惊讶，只要不伤及他的利益，他才懒得去管。我和碧桃不过是两只毛色漂亮的小狗，
如今一只被另一只咬伤了，他才不会将仅剩那只漂亮的打死，顶多呵斥几句，之后愈发宝贝他。果然，我留疤后，皇上叫太医院来过几次，送了两副药，之后就对我彻底冷淡下来，而碧桃则更加受宠，对患的母亲起了效果。一个月的功夫后，碧桃有了身孕，皇上大喜，将其由正三品贵嫔晋为正二品妃。宫里已经许久没有皇嗣诞生了，碧桃这一胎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关注，各宫的礼物如流水一般运往他宫中，与之形成对比的是我这边愈发的冷清。皇上已经许久许久都没有来过我这里了，人人都知道，妹妹烈火烹油的同时，姐姐彻底失宠了。在宫中，失宠意味着失去一切，即便身份仍是贵人，但哪怕是奴才，也可以在你头上踩一脚。冬日里的炭火久久的不发下来，佩儿去内务府催了三次，只得到小太监不耐烦的回答，碧妃娘娘如今怀着龙子，她又怕冷，皇上嘱咐了，她宫中的炭火务必烧得旺旺的，所以咱内务府实在是没余炭了，还请小主自己想办法吧。佩儿回来一声不吭的去掏自己的银子，我瞧见了，赶紧问，你做什么？佩儿咬了咬牙，小主的手都生冻疮了，我打算先拿自己的月银殿上，找相熟的太监去外面买些炭火回来。我笑了，我的好佩儿不再是当初遇事只会哭的小丫头片子了，但这银子轮不到你来垫。我起身披上小袄，我要去求碧妃娘娘给我们宫里炭火。佩儿一听就疯了，小主去求碧妃娘娘，她怎么会给你炭火？我笑道，我毕竟是她的姐姐啊。佩儿气得语无伦次，小主，你还不了解你这个妹妹吗？她就算能给你炭火，也得先把你折磨个半死。我看了眼傅守谦，他走上来，我和他对视一眼，随即扶上他的手臂，嘴角露出一丝不易察觉的笑容。要折磨我，那就快来吧。佩儿的推断是完全正确的，碧妃娘娘孕中闲来无事，正愁没有乐子，我拦住她轿子时，她正从御书房回来，高高在上的瞧着我。碧桃露出一个张扬的笑，哟，这不是启贵人吗？本宫瞧着启贵人气色可不大好呀。我垂眸低声下气的行礼，娘娘，嫔妾宫中已经没有炭火了，若娘娘宫中有富裕的，可否施舍嫔妾些许？碧桃大笑，她用手指着我，对左右的小太监们道，你们知道吗？当年我这绮罗姐姐可是京城第一美人，最是清冷矜持，高贵傲气的不行，如今看她这样低三下四，当真是有趣极了。小太监们配合地发出哄笑声。碧桃心情很好，她垂眸看着我，启贵人，不是本宫不想给你，可那毕竟都是皇上对本宫的心意，本宫怎好给人呢？我失望的联手，既然如此，嫔妾告退。别急啊，你若是能为本宫解决心中烦忧，那就是保皇嗣有功，皇上也一定会愿意赏你炭火的。碧桃笑眯眯道，什么烦忧啊？是这样，本宫的耳坠子掉进千里池了，启贵人帮本宫找找吧。碧桃道，那耳坠子很金贵，旁人碰不得，所以还请启贵人亲自帮我捞。千里池的水冰冷刺骨，水面上漂着碎冰。我向前走去，傅守谦悄悄地拉住了我。我回眸看了他一眼，他的眸中带着不忍。我勾勾嘴角，不入虎穴焉得虎子，父亲，你我讨论过的，这是唯一的办法。傅守谦睫毛微颤，松开了我。远处碧桃的声音扬起，启贵人快点，本宫还赶着回宫休息。我跳入了千里池，寒冷在瞬间淹没了我，我的额发被水打湿，狼狈不堪地贴在身上，池底的淤泥灌进我的衣服里，我费劲地移动着，很快便站立不稳，摔了个倒仰。碧桃大笑的声音自远处传来，第一美人便落水狗了。冰冷环绕了我，我几乎快要坚持不下去，但我咬了咬牙，在心里默念那些小时候读过的典故，韩信胯下之辱，勾践卧薪尝胆。碧桃是不知道这些故事的，但凡他肯多读些书，就会知道一个人在成吉时越张狂，就离衰亡越近。最后我在池子里昏了过去，醒来时佩儿正在帮我擦身，他见我醒了，哇的一声哭出来。通过他断断续续的哭诉，我得知当时是傅守谦跳下千里池把我救了上来。碧桃看着被捞上来后昏迷不醒的我，没趣的挑挑眉，行了，耳锥子没找到就算了，念在启贵人劳苦功高，就赠他几块炭吧。然而碧桃送来的炭点起来一直冒烟，烧了许久，屋内仍然像是冰窟。在这种环境里，我果然病了，高热不退，浑身烫得惊人，嘴里还不住的喊叫，说自己舍不得这宫里，变了鬼也要回来。消息传到碧桃那里，
他害怕呢。碧桃找来不少和尚道士，讨论着如何不让我死后的厉鬼影响他和孩子，最后得出的结论是不能让我死在宫里。宫中的冤魂阴气最重，不好驱赶，但如果死在外面，让他魂飞魄散的法子就多了。于是碧桃去找了皇上。皇上，启贵人与我是至亲姐妹，她如今病重，太医们束手无策，臣妾实在是忧心如焚，寝食难安。臣妾得知上届太医院院守的妻子吴医女仍然在宫外行医，医馆就开在京城附近，只是她年纪大了难以入宫，所以臣妾想着不如把启贵人送到她那里医治。就这样，一辆马车出宫，上面只有三人，我、佩儿、傅守谦。缩在佩儿怀里，我仍然不忘向傅守谦确认，干将莫邪见带了吧。傅守谦沉稳点头，我终于放下心来，擦了擦嘴上抹着的珍珠粉，那之前看着病气沉沉的苍白嘴唇立刻显得红润了许多。是的，我的确得了风寒，但病得远远没有表现出来的厉害，一切从头到尾不过是个计划。碧桃自以为步步为营，但事实上她的每一步都走在我的预判上，我知道她从御书房回来一定会经过那条路，那条路旁边不是千里池就是御兽园，以碧桃的恶毒，她一定能找到折磨我的法子，折磨后的我自然会病倒，并尖声说自己要化作厉鬼，届时我安排好的和尚道士就会被碧桃找到。这一系列的事只有一个目的，让我出宫去吴医女那里。原因很简单，这次北疆主将裴宁回京述职后，就在吴医女那里治疗旧伤。我是宫妃，在宫里会见外男是私通的大罪。我和傅守谦琢磨过裴将军的所有行程，发现只有吴医女那里是我可以与他安全见面的地方，这是我唯一的机会，而我也终于赌赢了。许多年后，裴宁回忆过与我的初见，他说彼时我最令他震惊的是脸上的那道疤痕。我笑道，怎么，本宫冒丑吓到将军了？他摇头，并不，小主天姿国色，瑕不掩瑜，只是微臣惊讶，宫中消除疤痕的膏药应当有很多，小主就算不慎划伤了脸也该有法子治愈。我摆摆手，我不愿大费周章，更何况疤痕又不是什么不光彩的东西，它记录着我们受过的伤害，提醒着我们未报的仇恨，是铭记一时勋章。将军以为呢？裴宁沉默片刻，突然眼眶红了，他的脸上同样有道醒目的疤痕，不是来自任何敌人，而是来自他曾效忠的皇朝。裴将军早年被奸臣所害，受过墨刑，脸上刻有罪臣字样，这痕迹将伴他一生。朝中官员明着不说，暗地里一直拿此事嘲笑他。我方才那番话莫斯说的是自己脸上的疤，事实上却是在宽慰他。我当然查过裴宁，他是徐迟飞老将军的旧部，被奸臣诬害后落草做过土匪，后来接受朝廷招安，而北疆一带实在没有良将，骁勇善战的他竟然一步步爬到了将军之位，多次已将在外军令有所不受唯有抗旨。此人中的不是皇帝，是百姓，这个做过囚犯与土匪的男人有颗未曾磨灭的名将之心，见不得边塞百姓受战乱之苦，那么他就一定是我要找的人。我叫佩儿取出干将莫邪剑，双手赠与裴宁。徐老将军是我外祖，我幼时曾听他讲过麾下副将裴宁的风采，他说裴宁八岁屠狼王，九岁上战场，十三岁便单人单骑闯入马匪窝，一箭射死了对方的首领，救下百姓127人。如今北疆有将军守护，我外祖在天之灵想必安心，我代他将此剑赠与将军。裴宁轻抚剑身，眼中有泪花闪动，他跟随徐老将军时不过是个半大的少年，如今塞北风霜磨砺，少年已变成了坚毅寡言的青年，但有些烙印在血里的记忆不会变。我塞北十万将士，任军令不认皇命。裴宁单膝跪下，此剑便是我们的军令，见此剑便是见了主公。那一夜，碧桃在宫中得了天子的恩宠，而我在宫外得了十万将士的心。当晚裴宁离开后，傅守谦为我研墨，傅守谦垂眸时睫毛纤长如同鸦羽，他低声问，小主很是喜爱裴将军？我瞧他一眼，何出此言？傅守谦玉白的腕骨微微一抖，墨色在砚台中漾开。裴宁乃是少年将军，威震北疆，灵力俊美，自古美人便爱慕英雄。我正色道，他与你一样都是我的左膀右臂。傅守谦眼角一弯，低头研墨，我瞧着他开心了。傅守谦低头不看我，听不懂小主的话。我嗤笑，假太监，玩笑话不过几句，很快便回到正事上。傅守谦问我，那疤是否是我刻意弄的？不，但是我可以留的。
我摸了摸面颊，我知道陪您的墨行是他一生之苦。这时候脸上有疤变成了我的优势，视为知己者死。面对真正的贤才时，捧出金银捧出财宝都不如捧出一颗真诚的心。再加上我也想助长一下碧桃的气焰，副手签会议，小主纵容他，他便也会更加肆意骄狂地对待别人。长此以往，总会有人来整治他。宫中斗得越狠，咱们才能藏得越深。他的眸中闪过一缕忧色，只是帝妃娘娘如今如日中天，如果生下皇嗣，那后宫中其余人差他太远，很难斗得有来有回。我笑了，提笔蘸墨，放心，能生皇嗣的人可不止我妹妹一个。当晚我进入了系统的铺子，100金铢购买了一副让上精力大增的药。这交易太小了，发生的时候碧桃大概正在睡觉，没有注意到。我手写一封长信，托人带入宫中交给皇上。信中我表示自己大病初愈，已经可以回宫，同时在宫外的这段日子我一刻不曾忘怀皇上，于是和吴医女一起研究了一副能够强健龙体的药方，作为送给皇上的礼物。皇上收下药后服用，果然感觉自己精力大增，重回青春，遂大喜，不但立刻叫身边的大太监来接我回宫，更赏赐了吴医女1000两雪花纹银。我回宫那一日，据说碧桃在宫里砸烂了几十件玉器，恨得咬牙切齿。他恨我的原因很多，首先他没有想到我出宫时一副病得当场能化作老鬼的样子，竟然还能活着回去。其次他没想到我居然在系统中买了这么一副药送皇上。皇上如今生龙活虎，精力尤胜少年时，他虽然仍将碧桃当作心尖上最宠的第一人，但到底分出了许多精力宠爱宫中的新秀。就这样，宫中接连冒出好几个有孕的嫔妃。请安时，皇上抚掌大笑，对碧桃道，会有很多弟弟妹妹陪着碧儿的孩子一起玩。碧桃嘴角僵硬，笑不出来。尤其他找了青天剑的国师来偷偷测算，国师收了1000两黄金，掐指后告诉碧桃，碧妃娘娘此胎应是一位公主。碧桃的脸色瞬间变得更黑，那其余人呢？国师又收了3000两黄金，把其余几个妃嫔也算了算，最后沉声道，李昭仪此胎应是皇子。当晚碧桃去了系统商铺，我赶到时他手中紧紧握着木签，让李昭仪的孩子胎死腹中。我站在他身后沉声道，碧桃，身为你姐姐，我给你最后一句劝告，做事不要太绝，你还敢开口？碧桃狠狠回身，几步走到我面前，一双杏眼怒瞪向我，陆绮罗，我最恨的便是你，等着吧，收拾掉李昭仪，我下一个就让你死。他的手捏紧木签，指关节因为过度用力而浮现出可怖的青白色。皇上只能是本宫一个人的，我悲哀地瞧着他。系统发出提示，碧妃娘娘，李昭仪的这一胎有很大概率是太子人选，也就是说这个孩子是带着天命出生的，强行违逆天命，代价极其高昂，你确定吗？碧桃的眼睛布满血丝，太子人选，那本宫更留不得他了。就这样，碧桃用他的全部积蓄10万金珠换下了这个木签。第二日，我听到了李昭仪的宫中传来哭声，太医们纷纷赶去，皇上也被惊动。几个时辰后，消息传来李昭仪小产了。碧桃得知时正在千里池旁喂鱼，他笑得前仰后合，我就说他李云娘是个命薄的，他还偏不信，一门心思的跟我争皇上，三番两次的把皇上从我宫中抢走，如今可好，算是应验了。我远远的站在树丛中，转头对佩儿道，把这话想个办法传到李昭仪宫里去。很快宫中便有了传闻，说李昭仪这一胎是碧妃害的，毕竟之前太医来请平安脉的时候都好好的，没理由突如其来的小产。李昭仪去皇上面前哭过几回，但到底是没证据。碧桃在这种事情上早就驾轻就熟，立刻去御书房跟他对哭，皇上念在碧桃还怀着皇嗣，也不肯真的拿他怎么样。这之后李昭仪安静了几日，人人都以为他已经放弃了，我却知道并不是。在李昭仪宫中的角门处，每天都有宫人在无声的进进出出，那些宫人属于玉妃、宋昭容、云嫔、纯王齿寒，这些怀孕的嫔妃们在悄悄联合和狮子的李昭仪拧成了一股绳，成了碧桃共同的敌人。他们在忙碌，我也没有闲着。自从为皇上献了药，皇上便发现了我的优点，知识渊博，胸有文墨，又安静沉稳，因此他开始不把我当嫔妃用，而是当作女官。经历回春的后果是皇上越来越不爱上朝，宫中组织了新的选秀，鲜花一样的新人被送入宫中，皇上忙着一一赏花，
翻云覆雨的多了，自是没精力亲自批折子，于是这差事便落到了我头上。我朝有规矩，后妃与内官不得干政，但皇上自我宽慰我不受恩宠，那便不算后妃，不是阉人，那便更不算内官，因此由我来适当帮他分担政事，也不算违了老祖宗的规矩。起初皇上还耐着性子听我念，然后告诉我怎样回复，我也乖巧的只当个执笔人。但很快皇上越来越怠惰，索性让我小事自己拿主意，大事再去禀告他，禀告的多了他还会听得不耐烦，于是我汇报的是越来越少。皇上问起，我便恭敬道，皇上治理有方，如今四海安宁，何来大事？皇上龙颜大悦，愈发安心的在后宫享乐。他不知道裴宁已经集结甘云二州几十万大军，高筑墙，广积粮，副手谦被我派往江南，用三个月的时间将十几个大大小小的商会合并成了一个，由他担任话事人，御林军首领成了我的心腹，京城的布防图就藏在我宫中的暗格里。这些有的是人力所为，人力不可及之处，我会动用系统。碧桃连少了哪些目前都不知道，因为我挑的从来都是他不要的。就这样，我虽一直没有恩宠，但因着资历和功绩也被进到了贵嫔之位，毕飞和李昭仪他们斗得如火如荼，根本没人在意我。在他们看来，我没有恩宠，没有皇嗣，根本不足为惧。我整日待在书房里，一封封带地朱批的奏折发出去，皇上已经不再监督我了，因此我整月除了请安，很难见他一面。碧桃来看过我一回，他看着我如雪窟一般冷清的屋子，笑得欢畅，姐姐多久没有面圣了，皇上只怕已经忘了姐姐这个人了。我垂眸不打，克制着嘴角的笑意，皇上越不记得我才越是好事。天气渐渐热了起来，早春耕种的日子里，京郊有农民说看见了天空划过巨鸟，张开双翼直奔紫禁城而去。国师被请来测算，他眯起双眼，最终对皇上道，此乃凤凰主祥瑞，可保江山百年太平。他还留下一句话，天机不可泄露，但微臣斗胆断言，这与宫中姓陆的女子有关。国师离开后，皇帝与臣子商讨，国师的意思应当是立陆氏为后，可保社稷百年，宫中姓陆的女子只有我和碧桃，皇帝的心思自然是属于碧桃的。但朝中有不少臣子都为我说话，他们认为碧妃虽受宠又怀有皇嗣，但出身低微，言行媚上，难以母仪天下，而我出身正统，外祖乃是塞北名将徐池妃，母亲是江门虎女，我本人亦端雅守正，心怀悲悯，曾在旱灾时率先组织京中贵妇为灾民捐粮，是皇后的可靠人选。碧桃万万没想到，我像空气一般在宫中待了这么久，如今竟突然又冒了出来，甚至成为了他登上后位最大的绊脚石。御花园中我们相遇时，他恨恨地瞪着我，陆绮罗，你等着吧，天上那只凤凰只可能是我。我莞尔，国师那天其实并没有告诉大家全部，他偷偷找到了我，告诉了我真正的预言，那巨鸟不是凤，而是凰，皇妃像的也不是皇后的凤仪宫，而是代表皇帝的昊清殿。简而言之，这意象的真正含义并不是皇后诞生，而是女帝登基。我并不和碧桃起任何正面冲突，只是默默地做着我该做的事。四月末的时候，发生了两件大事。第一件，碧桃在和李昭仪等人的宫斗中疲惫不堪，身心受损，被太医告知她的胎象极度不稳，孩子最多再保一个月，势必无法顺利出生。第二件，我收到几封飞鸽传书，分别来自裴宁、副手谦和其他暗庄，内容一模一样，只有四个大字，万事俱备。东风又吹起来了，我和碧桃都要出手了。光明26年五月初，晚风轻柔，宫宴即将开始，佩儿在为我梳妆。这些年来我一直不喜奢华，打扮总是朴素，但今日我特意让佩儿细细为我装扮，天水青长裙，头戴翡翠长簪，佩儿为我扶正鬓发，轻声道，娘娘还是京城第一美人。我笑了，佩儿，你知道吗，京城中每隔几年都会出现一位第一美人，现在你还记得他们的下落吗？佩儿怔了怔，她说不出，因为这些美人要么年轻时被情势害苦，早早红颜薄命，要么嫁作人妇，埋头于家族的庸常事务，珍珠化作榆木，美人如花，花期短暂，花落之后无人记起。所以啊，我端然起身，扶住副手牵的手，走向殿外。这句话说给我听，也是说给他听，我想做的从不是美人，而是英雄。宫宴上，我遥遥地见到了碧桃，她很美，远比我美，
我们有个英俊的父亲，小时候人人都说我继承了父亲容貌的10成，而碧桃只继承了6成，但多年的精心装饰，又用金珠在系统里换过无数让容貌提升的木签，碧桃已经美似天仙下凡，不怪皇上如此宠她。她向我走来，神情热络地拉起我。姐姐，我胸口闷，你陪我去湖边透透风怎样？拙劣的计谋，我知道他想干什么，但我要的不就是这份拙劣吗？于是我任由他拉着我来到湖边，湖水荡漾，他平退宫人，只余下我们两人。我看向他的小腹，碧妃娘娘的龙胎可还康健吗？碧桃神色冷然，他瞪着我狠狠道，太医来看过，都说康健的很呢。当然不康健，没关系。碧桃用极轻的声音道，姐姐，等我当了皇后，我和皇上一定还会有许多孩子。她突然委屈地尖叫起来，姐姐，我知道你记恨我被皇上宠爱，可是……下一瞬，她没有再说话，而是带着恶毒的笑容朝湖水中倒去。救！救命！声音传至宫宴，人们闻声纷纷赶来，皇上在岸上手足无措，快来人，救碧妃！水生人声响成一片，有大太监冲上来按住了我，皇上的怒喝声响彻耳畔。启贵嫔，你对你妹妹做了什么？李昭仪等人在一旁瞧着我，每个后妃都知道我完了。我闭上眼睛，享受着这最后的混乱。碧桃流产了，孩子没保住，据说她在殿内醒来后又反复哭昏过去，但仍在清醒时拽着皇上的袖子为我求情，姐姐只是一时糊涂才推了我。皇上大怒，碧儿，你就是太良善才会一直被人欺负。碧桃仍然拽着皇上的袖子哀泣，都是臣妾的错，是臣妾没有将皇上的宠爱分给姐姐，是臣妾怀皇嗣才遭到了姐姐的嫉妒。她脸色苍白的哭晕在皇帝怀里，这副模样愈发让皇上愤怒，于是本来的降位分禁足的惩罚也直接变成了贬为庶人，打入笼。一切都发生在这个晚上，从贵嫔到冷宫不过短短几个时辰，所以当我坐在充满霉味的草垛上，看到碧桃走进来时，我实在是忍不住笑了。碧妃娘娘的身体恢复得真快，几个时辰前还动不动就晕过去，现在已经行走自如了。她身旁的宫人怒斥，大胆，娘娘已得皇上口谕，被新封为贵妃。贵妃，我记得这个称号，在佩儿和我当初的对话中，这个称号是我朝女子能到达的顶端。碧桃平退其他宫人，狭小的室内只留下她和我。姐姐，想不到吧，我从小样样不如你，结果最后当上贵妃的人是我。他扶一扶鬓角，不紧不慢的笑，而你连皇上的宠爱都没有，以后也不会再有了。姐姐，你知道吗，从很小的时候起，你就一直是我的噩梦。我爱慕学堂里最俊俏的小公子，结果那小公子喜欢你，日日给你写诗。后来我喜欢借住在咱们府的小将军，结果那小将军不收我送他的糕点，却为你折来梅花。我们入宫后，即便后来我更得宠，但我每日都在做噩梦，梦到你把皇上抢走了。如今我终于可以心安了。我皱着眉不说话，碧桃以为我在痛苦，但我没有，我只是在回忆，回忆他说的这几个男人都是谁，他耿耿于怀放在心里的，我其实已经不记得了。我花了好久的功夫才总算想了起来，想起来后唯余一声叹息。碧桃皱眉，你叹什么气？碧桃，我在可怜你。可怜我？你说的俊俏小公子的确给我写了不少诗，我入宫后他很快娶了妻，后来那妻子因病早亡，他写下无数悼亡诗，但也很快娶了续弦，继续为续弦写诗。至于那小将军，他后来酷爱逛青楼，最喜欢青绿坚持型的花魁，他为每个花魁都一掷千金，但大概连他们谁是谁都分不清。碧桃，你明白了吗？你在意了这么多年的男子之爱，其实不过是一片虚无。他不是爱你，他只是爱写诗，他也不是找和你长得像的替身，他只是钟情于某个类型的美人，而美人之间往往都相似罢了。但我没有将后面的话告诉碧桃，让他开心开心吧，毕竟在属于他的游戏里他终于赢了，而属于我的游戏才刚刚开始。我看着窗外，天之将晓，黑暗的云层渐渐被染上金色。冷宫位于最偏僻的地方，离其他宫殿都有很长的距离，这里很远，是最安全的地方，所以碧桃很幸运，特意来羞辱我，让他躲过了最激烈的一幕。马蹄声和厮杀声都离他很远，他听不到。良久，遥远的天空中出现了一声长长的歌哨，歌哨响了3声，每声都很长，这是副手牵吹的，我听到就知道我们赢了。
我终于笑出来，笑了很久很久，眼中有泪花闪动。碧桃在我的笑声里渐渐变得惶恐，她轻声问，你疯了？你笑什么？没什么。我擦擦眼角笑出来的泪，碧桃，你再也不用做噩梦了，皇上永远是你的了。下一瞬，像是印证我的话一般，冷宫的门被踢开了，裴宁一身玄衣银铠走进来，凌厉俊美的面庞上染着血，像尊杀神。他将怀里的东西抛过来，那东西咕噜咕噜滚到了碧桃的脚下。碧桃原想厉声斥责裴宁的无礼，直到他低头看了一眼，于是他和皇帝的头颅大眼瞪小眼。碧桃愣了片刻，然后跌坐在地，发出不似人声的尖叫。裴宁面色冷淡，向我单膝跪下，微臣救驾来迟。碧桃大睁着眼睛瞪向我，哆嗦如筛糠。我走过去扶起他，碧贵妃，我要多谢你，你是我的功臣。他嘴唇颤抖，一个字都说不出来。我摸一摸他失色的花容，缓缓笑出来，你是不是想问我要谢你什么？这可太多了，我要谢谢你小产狮子抱着皇上哭了一整夜，皇上在你宫里陪着你，侍卫在你宫外护着你，于是我的人才能用最小的损失快速占领昊清殿，你帮我调虎离山了呢，妹妹。还有啊，我这次谋反是里应外合，你知道这个计划最大的困境是什么吗？就是作为内应的我一直待在宫里，很容易被当成人质，如果我被挟持，那裴将军他们势必会不敢放手一搏，结果你又帮了我，你知道吗？国师的确看到了皇妃于天，但并没测算出什么姓陆的女子，是我花了5000两银子让他那么说的，为的就是让我重新回到你的视野里，这样你才会忌惮我，深恨我，有预谋的将小产这件事赖到我头上。前期我需要碧桃和李昭仪等人相斗，这样我才能藏身，但最后我需要碧桃来斗我，这样我的计划才能顺利实现。果然你十分努力，成功把我关进了冷宫，而冷宫是整个紫禁城内最好的保护所，这里实在是太偏远了，皇上想挟持我都鞭长莫及，他的人一时半会儿根本过不来，你说你是不是我的大功臣？所以啊，我要多谢你，我的妹妹，你每一步想要斗倒我的举措，其实都是在为我铺路。我拍拍碧桃呆滞的面颊，你赢不了我的，因为自始至终我下的都是比你更大的棋。光明年间，昏君当道，民不聊生，路有冻死骨，宫中有歌舞，女帝就是诞生在那样的一个时代。她闺名陆绮罗，父亲是当朝尚书，母亲则是塞北名将徐池妃的女儿徐红玉。女帝少时美貌，人称京城第一美人，天子在深宫之中已闻其芳名，于是女帝于17岁入宫，初封为启贵人，由于代帝朱批才华显露，渐渐位至贵嫔。没人能想到，在整个后宫中一直以安静隐忍著称的启贵嫔会突然揭竿而起，杀昏君九宗室，他手下的御林军率先控制住了京城，随后北疆的50万大军直接压境，女帝持传说中的神剑干将莫邪坐于龙椅之上，百官纷纷归附。据说宫中暴乱的那一天，他那身为尚书大人的父亲还没有搞清楚状况，只在宫外听到了家丁传话，说启贵嫔害没了碧贵妃的孩子，陆尚书最疼爱小女儿，于是怒气冲冲地跑进宫，结果一进宫就看到了人头落地的皇帝和一旁吓成木头人的碧贵妃，而他那一直不招人待见的长女正坐在龙椅上，手边是滴血的干将莫邪剑。陆尚书吃了一辈子软饭，别的优点没有，就讲究一个识时务者为俊杰，他立刻冲着龙椅跪下高呼女帝万岁，有陆尚书带头，其他正无措的官员也纷纷跟着跪下，于是万岁万岁万万岁的山呼响彻大殿。那一日江山易主，皇临天下，国师的测算并没有错，自此之后海晏河清，民间得以享受了长达百年的喜乐安宁。番外，我登基后的第一件事是把父亲的乌纱帽摘了，他其实没什么本事，但生了一张极其英俊的脸，是闻名遐迩的美男子，人人都说不逊潘安徐公。我母亲嫁给他后一直在利用朝中人脉为他张罗，为他的仕途献计献策，就这样我那除了一张脸外什么也没有的父亲竟然渐渐做到了尚书之位。我母亲身为江门虎女，16岁就随父守城，文武兼备，却因身为女子而不能入朝堂，只能成为父亲身后的人。这些年来他既帮父亲参谋朝堂上的事，又要打理一个大家庭，主内又主外，十分操劳，人也老得很快。父亲懦弱无能，却只因身为男子就仍然是一家之主，还在母亲老去后娶了十几房年轻的姨娘。我从小目睹一切，深感不公，
如今总算可以做点什么。家里的姨娘各自给够银钱，然后就遣散他们。你也没什么本事，但没办法，我娘就是喜欢你，那我也只好留着你。父亲战战兢兢，他一直偏心必逃，生怕我记仇砍他的脑袋，如今才松了一口气。你也别做官了，回去交接一下，换我娘来上朝吧。父亲的脸色又是一白，但他深知这已是最好的下场。这并不是说你就可以闲着了，府内的事你要学会打理，老老少少的吃穿用度，对外的应酬送礼，上至孝顺老人，下至养育幼子，都是你的分内之事。除此之外，你需好好保养容颜，服侍好我娘。倘若你当不好这个贤内助，我便会替我娘修夫。倘若我娘移情别恋，将其他俊俏小郎君纳入府中，你需谨遵难得，不可拈酸吃醋，要与其他兄弟和睦相处，为我府开枝散叶。父亲哆哆嗦嗦，我一拍于案，听到了吗？听到了。臣遵旨。处理完父亲，我去看了碧桃，他在宫乱之后就变得不太正常。我一进去，他就嫉妒地瞧着我。长姐，学堂里的小公子今日给你写诗了吗？你等着吧，总有一日他写诗的对象会变成我。我没说话，他平息片刻后开始惊恐地叫，不对，小公子是给他的妻子写诗，你给我看过的，他写的都是悼亡诗。姐姐，他到底钟情于谁？姐姐，我好命苦，没有一个男子真心爱我。他突然看到了铜柱上自己的倒影，随即痛苦地大哭起来，揪着自己的头发往柱子上撞。我怎么这么丑陋邋遢，以后更不会有人喜欢我了。碧桃疯了，曾经美貌骄横的贵妃，如今疯疯癫癫，蓬头垢面。他坚信的男子只爱一朝破碎，他的精神也随之坍塌。我转身离开，随行的佩儿跟上我。陛下，他当年那样欺负咱们，要不要杀了他？我摇头，不必了。佩儿，新开的女子官学，我不是派你去做监学吗？是，奴婢欧补，是微臣，微臣定不辱命。我将碧桃留在这里，没有新的女孩入学，你就带他们来参观一下，告诉他们这是前朝的碧贵妃，曾经最受皇上宠爱的，如果不好好学习，以后就会像她一样。是，我登基20年后，西域局势变幻，羌戎的新王登基，统一16部，一路打到我朝边境，朝中有老臣提议和亲，我不置可否，回了后宫。永宁公主正在院内练剑，她是我的长女，今年15，从小跟着她外婆在塞北历练，近日才回宫。她见到我高兴地跑来。娘亲，我摸摸她的头，今日朝堂上的事你可有耳闻？听说朝臣想要送我去羌戎和亲，我尚且年轻的小公主对此有些懵懂，是去给羌戎的新王做王妃吗？她并不知道那意味着什么。也是，从她出生起便一直长在塞北，学过文学过武，但还没有学过宫中的一切。我朝她招招手，随娘亲来。那一日，我带着我的女儿登到了昊清殿的高处。看到这后宫了吗？小公主说，看到了，富丽堂皇。我摇头，这是上位者为女人制造的斗兽场，年轻的女孩似有所悟。我在陪爹爹那里观过斗兽，他们将北漠的狼抓来捉对厮杀，输了的狼死在场上，赢了的狼则留着继续厮杀。但即便是百战百胜的狼王，结局也是在伤多力衰之后被新狼所杀。这后宫中的女人也是如此吗？我点头。永宁公主问，可有长生之法？我摸摸她的头发，没有，唯一的办法是从这斗兽场离开，去往旷野，那里有更大的战局，或许我们仍然会输掉，但即便如此，短短一生，我们依然见识过了更辽阔的风景。永宁公主似有所悟。良久，她跪下，昊清殿之下300随着她从北漠来的铁甲随着跪下。我明白了她的意思，这是请战，陪爹爹教我练剑，父爹爹授我兵法。永宁公主脱下宫裙，露出贴身的戎装，女儿请命带兵前往西域，为妹妹们做个榜样。我朝没有公主和亲，只有公主出征。我颔首，欣慰的笑，去吧，我的女儿，西域的土地等着你去征战，我培养了你15年，等的就是这一天。如果有男人提出让你用和亲作为筹码去换取平安，你就用刀兵让他闭嘴。3个月后，捷报传来，15岁的少女将军大败羌戎，羌戎王子和20名英俊的羌族少年被送过来，站在帐下任他挑选。很多很多年后，我又遇到了那个小道士，我已经很老了，头上长出华发，他却仍然是年轻的模样，笑眯眯地向我作揖，能否向陛下讨一碗粥喝？我请他用膳，
问他究竟是何人，他摆摆手，鄙人的原名不值一提，如陛下想要称呼，可称我为系统主神。那积分商铺是你所开？没错，陛下。今天故事讲到这里，点击屏幕上方，查看更多我的精彩小说故事。